我咋笑我不带有褶，我就年就我就长就是年轻，就是有颜值。我颜值搁那搁呢，我条件搁那搁呢，啊，我配得上小弟弟五岁小弟弟了。你看我有吗？哈哈哈哈哈哈！你看我哪嘎有褶子？哈哈哈！你属实给老弟笑发财了。普信女年年有，今年属实是挺多啊。咱也不知道是不是梁静茹给你的勇气，这一脸的大豆油也是没水了。小五岁的小弟弟都配不上你，必须28的有把子力气的小伙子才行。你俩直接去玩一场鸳鸯戏水咋样？肘着一个饼子脸，这是打了多少玻尿酸啊？这脖子去哪里了？完全看不到呀。老粉们应该对他点印象，他也不止一次在节目里大放厥词了。他必须拿我当那什么，就是拿我当像大小宝贝似的。那我当宠着你，得宠着我。啊，那个就是啥不得都得我说了算。哎，这我有考虑，就是说拿我当就是，大女人，就是各方面那样事儿，那我肯定我不干。我说大妈，咱都半截身子入土的人了，能别整这奇葩语录搁这出洋相了行不？算老弟求求你了，咱属实不敢再睁眼看了。别说红娘了，七七搁着屏幕，都尴尬到抠出31听了。都这个岁数了，咱就是说，谁家有想不开的老爷们想伺候祖宗啊？上次当着男嘉宾的面就看人家拿的水果。这次还没见面呢，就搁这霍霍红娘了。我反正是强都不服，就服咱王大妈。咱们能不能颠倒过来？这风吹天啊！来颠倒过来。哎，行，我吹我吹我。要不大姐头在这儿。你厕所啊？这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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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这上面的。嗯呢。这上面的。哎，对，嗯呢，因为我是主角。那我应该漂亮一点。整整必须得整好了，你知道吗？嗯呢，是的。整理完没姐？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。别拦我，七七要上去给他俩大逼兜子。看见他这一出属实来气，红娘也是对大妈无语了。那咱就是说，这大妈自己也照镜子，咋还这么自信呢？心里属实没溜啊。她就是典型的小姐的身子，丫鬟的命，却还想学人家当小公主撒娇卖萌。你比18岁的大闺女还矫情啊？那么这次相亲她的择偶标准又有啥变化吗？那现在时隔这么长时间了，择偶要求有啥变化呀？这我标准也没什么太变化，主要还是也有眼缘，就是说长得也帅一点。那不帅我嫁给你干啥？我也不缺水不少穿的。是，我真比你要求高了，不像原先。不装了，老娘我摊牌了，我就是比大闺女值钱，因为大闺女都是恋爱脑，二婚可比头婚看得明白都鬼精着呢。众所周知，恋爱脑女生都没有好下场，最后都被伤得遍体鳞伤。头婚没有要到的，二婚必须找补回来。虽然大妈这个梦想是好的，但是实现起来却不是那么的容易。不过老弟万万没想到，这次红娘老妹儿给咱普信姐找的老头也是个狠人啊。高洪武高大哥，咱们就是专业的种子农药店，这都有工商执照，有危险品经营许可证。我们家练地，我们家自己地就那个35亩9，但是我穿这东西吧还算都够时髦。这不女士的衣服吗？那是女士的，但是我穿的挺时髦的。我姑娘不让我买，但是我挺喜欢的。我这一辈子我就喜欢一个就是长一点的风衣，出去散步了，像这春天一走一刮着飘飘的，那老潇洒了。这些化妆品和香水也是咱们的吗？啊，这是香缇乳。香缇乳啊，大哥你真是个精致的男人呢。这个是水，这是乳，这不是太贵的，我早先使一套那个都800多。真是两个母牛并排走，不是一般的牛逼啊，整的红娘都蒙圈了。你啥档次啊？给老妹儿用一个牌子都糟老头子了，还值当的用这些吗？你这哪是来找大姐当媳妇啊，纯纯是来找大哥当他怀里的小宝贝吧。大爷讲话了，他虽是男儿身，但心中却藏着一个女儿心，又是女士风衣，又是女士高档化妆品的穿衣打扮，比大闺女小媳妇还讲究啊。随后跟着大叔一起参观他的家，看到的一部属实给咱红娘开了眼了。炕上坐的是那是我前妻。谁？我前妻。他就能坐着，那腿弯弯的，得那个脑，就是得脑梗了，不能干啥。这是咱们不能下地。这是咱前妻。嗯呐，俺滴个乖乖龙地洞。这别说红娘老妹儿了，谁看到这一幕不迷糊啊？前妻姐就在炕上坐着，光着门，咋有种得了痨病似的要隔离物尽的意思感觉呀？这是整的咱红娘也是丈二和尚摸不着头脑啊。没办法，这来都来了，只能硬着头皮进行了。咱得搞清楚这到底是咋回事呀。大姐你好，我是电视台的那个红娘，我叫孙倩。大哥跟你说我们今天来了吗？说了。我们俩吧，就是那个年轻的时候就讲你讲话，他的性格跟我性格吧不合。
我跟他俩的吧，就是我俩就是天上差地那种性格，就他那点过日子呢，就衣服啥一大包一大包塞柜里一卷一往出拽，但是我这人就不喜欢这样事儿了。你就是你定价吵定价说，他这样人的性格就这样，本性就这样。我俩在一起吧，就是很多年，就是多年以前，我俩就他睡炕我睡床，我俩就不在一起睡了。我就搁这炕上睡，他就搁那床上睡。你说夫妻要分床睡，你说那能有感情吗？要不然就我在他跟前我说的是心里话，就是我要是不是看孩子，就是我俩就二十多岁那咱就离婚了。但是孩子大结婚了，我心啥？我说我又为我自己活几年。该说不说，这大爷属实牛波一啊，家里炕上养着一个，这又准备再找个年轻漂亮的。为了证实俩人已经没有关系，还给红娘掏出了他俩的离婚证。目前他俩就是典型的离婚不离家，谁让咱心眼子好呢？毕竟是孩子他娘。但你别看爷们我带着前妻来证婚，身边可不缺啥莺莺燕燕稀罕我呢。到我家来，就是人家就是来时也没提出什么要求，也不朝我要啥，也不要彩礼。到我家来还给我买一套衣服，买一个风衣，给我买一个小衫。这刚开始来对我家大姐可好了，就是给我家大姐洗澡。她说我明天要回去，就是要回去了，就不回来了，就要走了。我说你知道那么些人追我，我谁都没选，我选你了。我说你这不坑我呢吗？就是要回去了呗。那之前你俩也没吵架？没有，哪能吵架呀？可是对于好还好不过来呢。个人吧就是这么说，挺那什么的，这怎么形容呢？他也不是任性，就是挺鲁的一个人。七七咋听着不对劲呀？你这也不是找媳妇啊，这不纯纯给你前妻找保姆啊？咱也不知道这仨人共处一室的生活咋过、啊、老弟都替这大爷愁挺得慌。不过咱高大叔对于子偶要求还属实不算低呢。找一个就是特别爱干净的一点，再一个就是人心的必须得好，但是就是不能太胖的，我不喜欢胖女人，体重不能超出130斤左右吧，剩下没啥要求，就是你会不会干啥都行。哈哈，高大叔，你是照着大闺女找吗？你看看你亲姑娘低于130斤了吗？就这糟乱的家庭氛围，有人能来不挑你毛病就不错了，你咋还这么多是条子挑剔女方呢？紧接着红娘就把咱的普信王姐请来了。那么两个普信界的牛逼碰在一起，又会发生怎样有趣的事情呢？老铁们就是拭目以待吧。正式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整理好啊，行，这位是高红武，高大哥，这位是王凤芝，王大姐，哎呀，你好，挺年轻，挺会保养的，就是这人吧不错，挺有气质的，人长得气质那是自身带来的呗。太老了，他说的一笑就像大叔那种感觉，一笑脸都褶都就褶都稀松，一笑说这个脸那褶稀松稀松的。姐，那我一笑我也有啊，你看我有吗？哈哈，你看我哪嘎有褶子？我咋张大嘴你也看着吧，是我满脸没有皱纹，也没有褶子。咱俩是零距离，你看着我来吧，我不撒谎吗？你看我脸有褶子没有？有没有抬头纹？头发白没白？褶子倒是没见到，不过脸嘟噜的好像我老姨家的沙皮狗。老弟也是挺好奇的，大妈是怎么做到又没脖子又有双下巴的？这头发谁染了谁都不白，只要马那刀位年轻一二十岁不是梦，那三角眼打了的也属实没水了，咋还好意思埋汰人家呢？这次红娘再来之前告知了男方和前妻的事，要是这么大的事都不告诉的话，估计人家得去电视台砸场子了。那既然咱来都来了，就算再不高兴也得去见一见啊。还有前妻，他就是类风湿，完了后边又得个脑梗，他自己吧就下不了地，他吧自己能吃饭，自己能上那个卫生间，完了头洗头得吧给他洗，洗脸自己。说话唠嗑啥不都正常吗？那都正常，听力他都正常吗？就是不能走。我已经看出来这氛围有点不对劲了。你瞅他前妻的搁炕上一坐，好像那女版弥勒佛一样。王大妈的脸嘟丧的像谁欠了她八吊钱似的。眼看女方已经面露不悦了，这高大爷好像没那个眼力架似的，还一个劲儿的夸他前妻。你说这话谁给你相亲能受得了啊？人家大姐这人是啥人呢？心眼特别好使，特别厚道一个人。他敢这样你吃不着我的，你就是举手之劳伺候伺候的。这家这个麦子两种子啥的，麦子零。那害我们家都没，还是一家这么唠嗑，害我们家都不说啥了，说害我们家都不少挣钱。反正他俩唠嗑的时候吧，他挺有感情那种似的，你没感情出来吗？他弟，他康叔，他弟站在他俩那表情啥，就不是说像离婚那种，就趁他们别就是在一起生活的感情感觉，瞅的还那么近乎恩爱那一种。你就这样似的，你老公不好找再找那个找不好再找媳妇儿。你瞅瞅，给咱普信姐气的都结巴嘴了，别说他了，七七都尴尬的一笔。
谁看到这一幕，听到这些话不烦啊？离婚不离家，你俩还整得挺和睦，咋的？你找我来就是看你俩秀恩爱的吗？该说不说，只要脑子没泡的娘们都不可能同意这桩奇葩的婚事，人家得多想不开啊，大老远跑农村来伺候你两口子当免费保姆啊。虽然王姐是个普信自恋女，但这一次老弟帮大姐站台指定不能成呀。想我年纪比你大呀，我都60了，那脸能没有皱纹吗？就是说谁都一样，你要是就是你要想找一个既帅长得又年轻又帅气的，又能对你好的，又能相中你，又能你又能看上人的，那真的很难。其实吧，我不是吹，就是在男人堆这一块，无论有多少，我往那男人堆里一站，就是50到60的话，他没人说我照谁刺儿，我得敢说我是个优秀的男人。我觉得对我来说，大哥是挺优秀。我觉得对我来说，老妹儿，我告诉你一点，就是我找我最起码我瞅他不像实际年龄，我瞅他顺眼那种的，我就喜欢。对，我就找就是50到55之间的男士。但是我为啥说找50到55之间男士呢？我这个面目吧，跟你说实数是我是这个年龄，不知道以为我就48、49。我咋笑我不带有褶，我就年龄就我就长就是年轻，就是有颜值。我颜值搁那搁呢，我条件搁那搁呢，我配得上小弟弟5岁小弟弟了，我就可以找50到55之间男士，没毛病。这皮笑肉不笑的死出，出演《西游记》银角大王都不用妆造了。咱也不知道谁给王姐的自信这么敢唠嗑，你好像那容嬷嬷擦了一脸的大豆油，自我陶醉的已经没边没沿了，真的是世界之大无奇不有啊。普信男遇上普信姐，注定俩人走不到一块堆。吃饭吧，就不管咋地，来了吃好喝好。来相亲不一定就成，成不成吧都无所谓，主要是咋的呢？找一个对的人。就啥叫对的人呢？你也喜欢我，我也喜欢你，两个人见面就是一见如故，都特别喜欢的那种，那才行。祝福老妹儿找一个帅气的小帅哥。大爷这句话我感觉就是在没大姐呢，哈哈，故意气他也是没水了。这俩人的相亲也是这么多期节目里为数不多的高手人物，这点七七属实是佩服的五体投地。剪完这期节目给老弟的脸都笑抽抽了，大家对此有啥想说的，欢迎为老弟留言评论啊。感谢大家一直以来对七七的支持，粉丝20万有福利送上游，咱们下期不见不散了。